鹿茸菇煲鸡汤。鲜香味美，哦。脆嫩，喜欢吃菌类的姐妹们都可以去试一试。我这里面就放了姜片，还有鹿茸菇，还有盐巴就行了，别的没放。香。今天我们吃南瓜煎木瓜丝，这款木瓜丝是姐妹们活跃的活动啊！平时27块9发2瓶，今天下单19块9发2瓶。这是农家纯手工制作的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，吃的也比较放心一些。活动只有今天一天哦，姐妹们抓紧你们的手速。这个木瓜丝它不咸哈。
这个木瓜丝有长有短，属于正常，因为它有头有尾嘛，小的也很入味儿。它是属于那种哏揪脆，越嚼越香。螺蛳粉汉堡，先嗦一口粉先。好吃。好好吃。